这个植物在民间被称为断肠草，杨过估计很喜欢它，但是它解不了情花之毒。它含有很多生物碱，不管是人还是牲畜吃了都会糖板板健太奶。它叫黄芪，是罂粟科紫堇属一年生草本植物，叶片羽状分裂，和芹菜很像，茎秆很脆，黄色花朵很漂亮。它还有个亲戚叫紫堇，花朵为粉红色，它俩可是一对好毒友。有些地方呢也会把黄芪叫做粪桶草、鸡屎草，因为它特别臭。它花朵挂在茎秆上，好像一个个被挂在鱼竿上的小鱼苗，所以也叫它黄花鱼灯草。还有一种只生长在石头上的黄芪叫石生黄芪，是非常有名的中药材，目前是国家2级重点保护植物，一斤几千块。而这个黄芪石头上也能长，地上也可以，2块钱一斤我都不要。罂粟科的植物多少都带点毒，但它可不只带一点点毒。古人能称它为断肠草，可见它毒性之大。其实它也是可以做本草使用的，对付个小虫子啥的，它可是小能手，外用还是很不错的。那个什么皮什么藓都怕它。